7:20，早安气象时间，今天大年初六开工日，准备要开工了。不知道观众朋友，你有没有收假症候群呢？要赶快把心收回来了。今天是年后上班的第一天，可以看到今天外头啊，天气看起来还不错，太阳公公露脸了。而详细的天气望如何呢？马上带您来掌握。首先来看一下地面天气图，可以看到呢，其实今天全台各地以及外岛的金门、澎湖呢，大多是多云到晴的好天气，只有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还有北部的山区呢，其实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。而下午开始呢，这个风面即将要通过了，东北季风逐渐增强，北部以及东北部这边天气是明显会转凉，而北部地区还有东半部地区以及恒春半岛呢，都会有局部短暂雨。再来看看定量降水图的部分，带您掌握今天雨会怎么下。可以看到今天上半天的部分呢，只有花东地区的这个山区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雨，而等到入夜过后呢，风面接近，水汽也变得比较明显，包括像是大台北地区、还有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的地方，都可以感受到东北季风带来的水汽。所以呢，如果深夜晚归的观众朋友，一定要记得携带雨具了。再来看看户外的即时温度，目前呢可以看到大台北地区呢是16.7度，宜花东呢大约是16到20度，至于西半部地区，新竹、台中15、16，嘉义、台南、高雄大约是15到20，离岛部分呢大约是12到19度左右。今天白天啊，各地的高温大约在25到29，南部地区的还有近山区呢，高温可以达到29、30，而夜晚清晨低温，中部以北还有东半部地区呢，主要在这个14、15度左右，其他地方大约是16到19。而今天本岛最低温就在新竹的峨眉，只有10.9度，西半部的日夜温差大，也请您要留意适时的添加衣物。最后，气象小叮咛带来看到啊，今天其实是大年初六开工日，天气可以说是普遍来稳定的，但是呢，西半部地区要留意了，日夜温差大，而晚上风面要通过，在北部还有东北部地区呢，要逐渐转为湿凉。另外要提醒啊，金门、马祖地区以及中南部地区容易有局部雾或者是低云影响能见度，所以呢，行车用路要特别注意安全。以上天气资讯提供给您做参考。